就这个响声，换多少件了也不好使。这台车的底盘异响究竟是什么原因，让车主换了一堆的配件，问题没解决？咱们下面进行检查。首先看减震器，应该是刚换了不久。检查到下支臂的时候，下支臂呢也没有间隙，虽然胶套有一点小裂纹，但是不会产生异响声。下地轴以及方向机经过检查也没有出现框亮，用手扳动内拉杆，方向机的位置也没有传出响声。下面检测平衡杆开口胶，用撬杆逛动平衡杆，也没有看出间隙。就算你使多大的劲儿，平衡杆开口胶的位置也看不出间隙。咱们继续往下看，左侧的减震器也是刚换了不久。经过了车主的描述，这些配件都是半年前更换的。因为换了一系列的底盘配件，异响声没有得到解决，最后车主的车修的也是灰心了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如何正确维修底盘异响。一起来看重点，这个平衡杆的开口胶不是装反了吗？不知道是哪个大神给安装的，把平衡杆的开口胶这个口子冲厚了。如果这个开口冲厚，那么就会出现底盘异响。我们刚开始用撬杆撬动这个平衡杆的时候，并没有发现这个胶套有间隙，是因为这个平衡杆的吊杆连接在平衡杆上。咱们必须把这个平衡杆的两侧吊杆给它拆掉，让这个平衡杆不受力了，咱们再去检查。来看重点，这回我用手逛动这个平衡杆，一起听，看这平衡杆的开口胶的间隙大不大？这就是把平衡杆开口胶给安反了，口子冲厚了。这种安装方法在车上用你也用不了几天，2天半还得坏，就是因为2个平衡杆的开口胶安装错误，导致了车主换了多少冤枉件。这吊杆也是新的，难怪车主大哥有了卖车的想法。最可惜的是，连原车的方向机也给换了一个老副厂的方向机，等等一系列的配件都换了。最后既然是一个小小的问题，平衡杆的开口胶安装错误导致的异响声。由于平衡杆开口胶安装反了，这个开口胶呢受力非常严重，长时间的摩擦受热，这个胶皮都已经融化在这个平衡杆上了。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来，现在的车大部分都是修坏的。把广大车主的车当成小白鼠去做实验，这不扯淡吗？在这里我还要说一下，不单开口胶的口子要冲前，而且在安装开口胶的时候，这个开口胶中间这个眼不能往里边抹黄油。胶皮的配件是最害怕油的，这一点道理都不懂吗？在安装平衡杆开口胶的时候，必须注重这个细节，就是之前这个胶套这个胶皮融化在这个平衡杆上，必须得用抢刀给它抢掉了。这个地方你要不做处理，新胶套上去2天半就得出现吱嘎吱嘎的响声。为什么说有很多的车型换完平衡杆开口胶的，没到几天又出现吱嘎吱嘎响了？就是这个位置你没做处理，胶皮套的往上抹黄油。哪个250的师傅教你的？这个开口胶的口子你必须从前安装，不能让这个口子冲到后方。所谓的前方就是朝着发动机的方向，车前头的方向去安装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我的维修视频都是从故障现象到找原因，到把问题解决，认真做好每一个视频，希望能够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开口胶已经安装完毕，用手逛动没有任何异响跟框亮，这台车的问题咱们就给车主解决了。我之前也分享过这个问题，为什么还有人这么犟？就想问问你，你能不能说实话？是你故意安错的，还是你根本就不会？每一台车必须做到以省钱方式把车修好，也不辜负老铁找咱一回。